有缘人，你是否曾仔细观察过你的双手，特别是手掌中的纹路？在传统手相中，这些错综复杂的线条被认为蕴含着个人的命运和性格的密码。从古至今，人们一直在试图解读这些神秘的图案，以期对未来进行预测或了解自己的内在特质。今天的这个影片，我们就来谈谈手相学，看看大家的命运究竟是怎样的。特别是以下几种特殊掌纹的人，一定要高度关注，这些也都是大富大贵的命运。大家可以参照自己的手相，说不定你能在其中发现一些新的机遇。其实从手相的角度来说，手相有300多条纹，和你的命运性格有关。而且这个世界上所有人的手纹都是不一样的，即使是双胞胎，他们的手纹和命运也是不同的。接下来请大家仔细观察自己的双手，在我们的手上有3条关键的主线，如果不知道的也没关系，现在就打开你的手掌，看着它。这3条线它的叫法名称不一样，按我们现在的叫法，这3条线分别是生命线、智慧线和情感线，代表了你的生命力、智力和情感。它其实是国外的叫法，是西亚手相的叫法，我们中国传统相学把它叫天文、人文、地文，因为中国人是有天、地、人3才这样的一个概念。这3条线不论它叫什么名字，大多数的人都会有这3条线，但是也有个别人还没有。比如说断掌纹，它可能其中2条线合成1条线，甚至手上只有2条线。那这3条线是怎么形成的？实际上是在我们还是胎儿的时候，这3条线就开始形成了。胎儿在这个母体里的时候，如果这个胎儿是一个健康的状态，他的手是握拳状，而这个握拳跟我们成人的握拳姿势不一样，他会把拇指握在掌心里边。大家现在就可以做这个动作，你把你的拇指握在掌心里面的时候，用力握的时候，你看一看你的手上就会形成这3条纹。生命线从大拇指和食指之间开始，呈弧形向手腕延伸，是手相学中最直观且受关注的主线之一。它象征着个人的生命力、健康状况和身体耐力，并非如许多人误解的那样直接预示寿命的长短。实际上，生命线的形状和弧度才是关键，反映的是生命力的强弱和健康的状态。生命线长且深的人通常精力充沛，免疫力强，适应能力强，能够较好地抵御疾病。相反，生命线短或浅的人可能体质较弱，容易感到疲劳或遭遇健康问题。生命线的形状应呈平缓的抛物线，若线条突然下滑，则可能意味着生命力在急剧下降，身体消耗过大。生命线上出现倒纹小圆圈状纹路，通常暗示短期内可能面临健康问题或重大压力。倒纹的大小和数量通常与问题的严重程度成正比。
断裂的生命线可能表示人生中的重大转折，无论是生理上的还是心理上的。此外，生命线较为平直的人，生活较为平稳，身体素质一般，变化较少，而弯曲较大且深的生命线则象征着灵活的应变能力和强大的生命力。如果你的左手生命线不理想，查看右手的生命线。如果右手的生命线更为深刻平稳，说明你可以通过后天的努力改善生命力。更多的生命线通常意味着更强的生命力和恢复力，额外的生命线也象征着顽强的生命力。智慧线通常从生命线的起点开始，延伸向手掌的中央区域，贯穿掌心，最终指向无名指和中指之间的区域。它是手掌中最具标志性的一条主线，主要象征着一个人的思维方式、智慧、逻辑判断力以及解决问题的能力。智慧线的深浅、曲直、长短都能反映出一个人内在的思维特征与行为模式。智慧线长而深的人，通常思维敏捷、深思熟虑，具备较强的分析能力和理性思考的倾向。这样的人通常对细节十分关注，善于系统性的思考问题，不轻易做决定，做事较为谨慎。然而，如果智慧线较短或浅显，可能表示该人更注重直觉或感性思维，行事较为冲动或缺乏深度的分析，常依赖直观判断而非深刻的逻辑推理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智慧线有时会出现分叉，这表示思维方式上可能存在冲突或多重选择，可能需要在不同的观点或选择之间做出取舍。若智慧线出现倒纹，尤其是较大的倒纹，可能预示着思维上的阻碍或困惑，反映出在某些关键时刻缺乏清晰的判断力或面临决策难题。倒纹的大小和位置直接与个体的心理压力和决策能力密切相关。此外，若智慧线断裂，则往往意味着个体可能会经历思维方式的转折，或在特定的人生阶段出现较大的心理或情感波动，导致理性思维出现困扰或冲突。这并不代表无法恢复，但意味着此人可能需要在生活中经历一定的心灵磨砺，才能重新找回理性和平衡。感情线是手掌中另一条重要的主线，通常从小指下方的地方开始，弯曲向手掌的上部延伸，途经中指与无名指之间的区域。它代表着一个人的情感世界，尤其是爱情、情感表达以及人际关系的模式。感情线的形态、深浅、长短等能够反映出一个人的情感需求、情感处理方式以及与他人交往的态度。感情线长且深的人，通常情感丰富，表达能力强，容易与他人建立亲密关系。他们通常对爱情充满激情，能深入理解他人的情感需求，并在感情中投入较多的时间和精力。这样的人一般情感细腻，
对待亲密关系尤为重视，善于沟通与表达内心的感受。相反，感情线较短或浅的人，则可能在感情方面较为理性，或者不太善于表达情感。他们可能更注重理智和独立，感情上的投入较少，甚至有时候显得冷漠或难以接近。若感情线呈现大弯曲的形态，通常表示此人具有强烈的感情需求，情感上比较依赖他人，可能对爱有较高的期待。而笔直的感情线则可能意味着这个人情感上更为理性，较为内敛，倾向于深思熟虑后才会做出情感上的承诺或表达。有时感情线上也会出现分叉，这通常代表感情方面的变化，可能意味着情感需求的多重性，或者在生活中经历过几段深刻的感情波动。若感情线出现倒纹，则可能暗示情感上曾经历过创伤或阻碍，个体在情感上可能曾面临过一些困惑或失落。这种纹路的大小和位置通常与情感问题的严重程度相关。感情线断裂或交叉的情况也可能预示着情感生活中的重大转折点，可能经历过感情上的波动或冲击，或与伴侣的关系较为复杂，可能需要经历一定的情感疗愈才能恢复平衡。总的来说，感情线深刻、清晰、顺畅的个体通常在情感上比较成熟，情感生活丰富而充实。而感情线较浅或断裂的人，可能需要更加关注自身的情感发展和自我反思，避免过度压抑或忽略内心的情感需求。以上便是手掌中3条最主要的线，它们的交织与分离构成了我们所说的掌纹。每一种形态都有不同的意义。M 掌纹，顾名思义，指的是手掌上由生命线、智慧线和感情线交织形成的一个类似字母 M 的形状。通常这3条主线在掌纹中交汇，形成一个清晰的 M 字样。拥有这种掌纹的人，往往在手相学中被视为一种极其吉祥且罕见的标志。目前来讲， M 掌的鉴定标准都不算统一，不过结合中国传统相学和西方手纹的一些相关知识，而且真正可以被认定是 M 掌的，都必须是手纹中的生命线和智慧线一定需要同源而出，而且智慧线的弯曲弧度要比较大，同时智慧线的终点需要在月丘，然后还必须有一条清晰可见的命运线，而且命运线的顶端必须到达感情线的下方。因此命运线的走向应该是倾斜的，而不能是笔直的，因为命运线通常从地丘开始，然后笔直向上，直到土星丘结束，所以倾斜的命运线实在少见。可见 M 掌是由感情线、智慧线、生命线和命运线组成，其中3大主线是 M 掌重要的构建基础，而命运线是把主线连接起来的必要条件，也可以说是 M 掌的主干。M 掌纹的特征与含义
交织清晰的生命线、智慧线与感情线。M 掌纹的关键在于这三条线的交汇与排列，线条的清晰与深刻通常意味着此人智力、情感与身体健康的良好平衡。手掌的结构。 M 掌纹的出现位置通常在掌心的中部区域，尤其是接近大拇指根部的位置。若三条线能清晰地交汇形成 M 字形状，这种手相的能量便是非常强大的。拥有 M 掌纹的人特点：事业上的成功。这种手相的人往往具有较强的洞察力、智慧与决断力。由于智慧线深刻且理性，生命线显示着充沛的生命力和耐力，而感情线则表明他们能够很好地平衡个人情感与职业生活。这些特点使得他们在事业上较容易取得突破，尤其是在40岁之前就可能取得显著的成就。聪明与心机。 M 掌纹的人通常非常聪明，具备敏锐的洞察力，能够在复杂的环境中迅速抓住机会。这种人通常有较强的战略眼光和较为务实的执行力，使他们在工作中能够迅速取得领导地位。婚姻与感情。虽然 M 掌纹的人成就不小，但他们在感情上可能面临一些小矛盾，不过这些矛盾一般不会影响婚姻的稳定性，且大部分情况下并不会导致离婚。婚后生活通常是稳扎稳打，逐步进入良性发展的阶段。财运。此类人往往财运顺畅，具有赚取财富的能力，但也有财进财出的特点，意味着他们的财富往往是流动的、活跃的。在财富的管理上，需要保持谨慎，避免过度冒险。M 掌纹的命运与性格。大器晚成。M 掌纹的人往往是属于大器晚成的类型，早期可能没有太多显赫成就，但随着年纪增长、阅历增多，他们的潜力逐渐爆发。只要能够在关键时刻抓住机会，必定能够获得事业与财富上的成功。品行端正、稳重。具有这种手相的人通常品行端正，性格稳重，待人接物谦和，容易得到他人的信任与支持。感情与事业的平衡。虽然事业上容易成功，但感情生活上的矛盾或许无法完全避免。随着事业的稳定发展，他们的人际关系和家庭生活也会趋于平衡与和谐。总之， M 掌纹被视为一种难得的好手相。这类人通常聪明、务实，且具有较强的事业心和领导力。虽然他们在婚姻上可能会有一些小矛盾，但总体来说，他们的婚姻稳定，事业上逐步走向成功。只要他们能够把握住机遇，稳步发展，最终一定能成就一番事业。而元宝纹，一般来说，元宝纹居于手掌，握于手中，即多数出现在生命线、智慧线与之纹络组成类似元宝的闭合区域，俗称元宝纹。
元宝文主居火星平原，靠第一火星丘与金星丘，由人文、地文与之文物组成。借古言天时地利人和来说，元宝文居感情线下，即一个人的情商代表着这个人在社会中的关系、处理事情的能力。情商低者，即纵有千金，终有挥霍殆尽之时；情商高者，即散尽千金还复来，这才是真正的富。元宝文以智慧线为辅助线，智慧便如前进的明灯。好的想法，好的创意，对于形势的判断，在投资上的精明、准确的判断，都会使成功离你更近一步。智商低者，虽受上天眷顾，家族庇护，终以不善经营而毁之，如一而再，再而衰，三而竭，即一代强，二代弱，三代则家业回矣。简单讲，富不过三代，智商高者，白手起家，空手套白狼比比皆是。只要想法比别人快一步，别人即望尘莫及，或是如家族兴盛，日升月恒，如家族代代做官，世代簪缨。凡是此者，智商亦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虽有元宝，但手相不是很好。元宝文以生命线为主线的三种解释：一、生命线即简单来说代表健康、生命，亦有一个暗示。元宝文虽代表大富大贵之象，但还需你要有命来花，话糙理不糙。人生最痛苦的是钱没花完，人没了，也说明以生命线为主的寓意。希望大家能够保持健康，积极运动来让你的元宝及钱财动起来。二、生命是动态的过程，每个阶段就像组成元宝文主线一样，需要时间，需要坚持，中间会遇到其他纹络干扰，终经9981难而闭合，形成元宝文。即此文来之不易，望之珍惜。三、元宝文是活的，即需要流动，如需投资、理财、做善事。流动又印证生命的延续，延续又能成就你的元宝及人生目标、财富、家人。如同空有钱却花不出，也就是死财了。最后言归一言，元宝文虽为大富大贵之象，亦有财源滚滚之意。且人言之，手握元宝，吃穿不愁。其他我不多言，想必大家都听到烦了。但需注意，元宝文的位置、构成决定着虽为富贵之象，但需努力才能真正拥有。虽为良玉，与不才之人不如食之；虽为良马，不遇伯乐，骈死于槽枥之间，不以千里称也。即拥有元宝文，亦须待天赋之事，扬舍我其谁之态，行智慧之言，判事度时，做千锤百炼之人，终成富贵之人。
人中龙凤。3. 川字长。川字长在民间有女人穿字长，几次做新娘的说法，还有些手相书中会出现女穿世事服，男穿世事男等俗语。这两种极大反差的情况，不禁让我怀疑川字长人的运势到底是怎样的呢？经我耐心查阅各类手相学典籍，并观看各种手相讲解视频，发现川字长的知名度虽然不及上面两种，但这种手相的人口基数也是不能小瞧的。因为川字长其实也是一种非常厉害的手相。那什么才算是川字长呢？川字掌在手相中属于比较独特的一种掌纹，它由3条主要线：生命线、智慧线和感情线构成。这3条线呈现出类似川字的形状，因此得名。川字掌的特征是3条主线互不干扰，尤其是生命线和智慧线之间的分离较大，形成了各自独立的线条。尽管这种掌纹的知名度不如其他一些掌纹，但它的潜力和影响力同样不容忽视。川字掌的性格特点：独立性强，决断果敢。川字掌的人性格上通常表现出很强的独立性，做事果断，行动迅速。他们具有清晰的目标，能够迅速判断并采取行动，面对困难时依旧能够坚持自己的路，充满自信和魄力。聪明灵活，直觉敏锐。拥有川字掌的人通常思维活跃，反应迅速，能够迅速理解复杂的事物，具有极强的灵活性。特别是女性川字掌，她们往往非常精明能干，个性独立，具有很强的超前意识和直觉，善于把握机遇，往往能在关键时刻做出令人惊讶的决策。缺点：固执，容易冲动。虽然川字掌的人在决策时果断，但有时也可能显得过于独断，容易冲动行事。尤其是男性川字掌，可能因强烈的自尊心而与他人发生冲突，做事过于注重结果而忽略了过程。这样的性格有时会导致他们在人际关系中出现摩擦。川字掌与事业。川字掌的人在事业上通常有很大的优势，他们充满活力，对待工作有极大的热情和责任感，喜欢独立工作，并为自己的目标全力以赴。川字掌的人通常不喜欢依赖别人，倾向于自己创业。他们具有敏锐的商业眼光和强烈的事业心，一旦开始创业，往往能够稳步发展，从小做起，一步步积累经验，最终达到成功。然而，川字掌的人需要避免安逸，如果长期停留在舒适区，他们的潜力可能无法得到充分发挥。最适合川字掌的人是能够跳出常规，迎接更大挑战的环境，这样他们才会更有动力和发展机会。川字掌与感情。尽管川字掌的人在事业上有很大的成功机会，但他们在感情上往往面临一些挑战。由于独立性强，他们往往在成长过程中缺乏足够的家庭关怀，
因此在感情上也更为自我，不容易接受他人的建议。尤其是男性川字长，他们可能因性格过于强势，在婚姻中容易出现摩擦。相反，女性川字长也可能因过于要求完美，给伴侣带来较大的压力，导致婚姻中的不和谐。川字长的财运，川字长的人通常具有非常强的直觉，他们能够抓住财富机会，并且在投资理财方面非常敏锐。川字长的人大多能从小生意做起，积累财富，并且非常擅长从他人的经验中汲取智慧。对于川字长的人来说，财运和事业密切相关，他们能够在商业领域中脱颖而出，获得丰厚的回报。总结，川字长的人通常具备非常强的决策力和执行力，他们适合独立创业，并在事业中取得成功。然而，在情感和人际关系中，川字长的人需要更加注意自己的性格特点，避免过于主观和强势。通过不断调整自己的情感表达和与他人的沟通，川字长的人也能拥有更加和谐的婚姻和家庭生活。总之，川字长是一个象征着独立、果敢、成功的手纹，但要实现事业与感情的双丰收，还需要在个性上进行适当的调整和改善。最后看手相到底是看左手还是右手，是男左女右吗？这个说法其实是不对的，但为什么会流传男左女右的说法呢？是因为在古代有一些朝代是以左为尊，而且还以男性为尊，所以就会说男左女右。而后来有些朝代是以右为尊的，就不存在男左女右的说法了。所以看手相并不是男左女右，是两个手都需要看的，并且这两个手也是不一样的。最主要看的应该是你惯用手的另一只手，也就是如果你的惯用手是右手，那就应该看左手，而你的左手反映了你的天命。这个手上显示的手相是你与生俱来的命运，而你惯用手的手相显示了你的后天命运。也就是说，左手是你不需要努力就能获得的命运，而右手是需要付出努力才可能获得的命运。右手对左手有一定的影响，但只能影响让它好一些或糟一些，但并不能彻底改变它。对于右撇子来说，最重要的还是左手。比如你左手上的生命线比较弱，而右手的生命线比较强，就说明你的生活环境比较好，你的生命力得到了一定的补充。而反之，如果你左手的生命线特别的好，而右手的特别弱，就说明你可能生活环境不太好，会影响到自己的天命。但是这种影响不是绝对性，而是一种增强或者减弱的。而当你的双手合起来之后，这才是你的命运。所以两个都很重要。总的来说，我们要回归到基本的两点。首先是要深刻理解并践行积德行善，培养福报，这不仅是我们生存的根本，更是积累好运的关键。
其次，健康的重要性不容忽视，它是我们实现目标和享受生活的基础。只要在生活中注重这2个方面，手相上自然也会反映出好的运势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命由己造，相由心生，愿善良真诚的你身体自然健康，一生行善积福。你是吉人自有天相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